近日秋高气爽，我好几次去钓鱼却没有看见我的师傅。师傅是一个退休老干部，在当地曾经也是一个风云人物。经不住我软磨硬泡，师傅慢吞吞过来了，一看气色吓我一跳。一阵子没见他，不但瘦了很多，而且心事重重。我询问究竟，起先师傅有些不愿意说，也许心里堵得慌，就跟我说起他的烦恼。那一个下午，我心里牢牢记住这三个教训，如果有一天我老了，我绝对不会把这三个秘密告诉别人，因为我不想跟师傅一样无奈又凄凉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个退休老人，人到晚年千万别把这三个秘密告诉别人，否则晚景凄凉。有什么想法或者建议，欢迎下方留言评论，也可以 Facebook 三味书屋留下你的想法。志恒和我等着您的来访交流，我们一起来看守住三个秘密，这四样也要给自己留一手。一，守住钱财，不为亲人做牛马。师父前一阵子过生日，亲朋好友来祝贺，也许心情好，无意中说出了自己的财产状况，这一下子炸了锅，两个女儿当场就不乐意了，说她年轻的时候拼事业，不管家里不管儿女，现在老了还跟守着那些钱，以后就跟自己的钱和房子过去吧。师父心里委屈，说他要那么多钱也没什么用，一来自己年龄大了，后面头疼脑热的不跟儿女开口，二来孩子谁有个难处自己也好帮衬，谁知道一句无心的话竟然引起轩然大波。师父这么想，可儿女不这么想，知道父亲有那么多钱，一个个没有困难都会向他伸手，他是给还是不给，是给多还是给少，很可能最后被儿女掏空了，轮到自己需要花钱的时候，乐意不乐意还得看儿女的脸色了。二，守口如瓶，年少情史不透露。每个人的心里都有秘密，有些无关紧要，有些至关重要。几十年风风雨雨过来，很多事情也就淡了，可淡忘不等于不存在。如果觉得年月长久无所谓，不小心将当年的秘密说出去，很可能给自己惹来麻烦，甚至招来祸害。比如师父在找东西的时候翻出一个相册，都是多年前的照片，留个纪念也没什么，可偏偏里面就有当年的老相好，而且还是好几张合影，很亲密的那种。这下师娘不乐意了，反复追问这是做什么，是什么意思。师父想反正都是过去的事了，就把那段美好的初恋讲给了师娘。从那天起，师娘报了个外国团，出去潇洒了，留下师父不是吃外卖就是一个人瞎凑合。他说幸亏没有说当年跟人合伙开公司的事，那些秘密要是被师娘知道就彻底过不下去了。人过了60，日子就图个安稳，身体健康，儿女孝顺，身边有个老伴知冷知热，手头有点存款能应个急，如此而已。那些秘密即便再重要，那也属于过去，犯不着跟别人提起。特别是这些秘密一旦公布于众，有可能给你带来麻烦的时候，与其一吐为快，还不如埋在心里。三，守好人脉，不让自己左右为难。几十年打拼，谁都会积累一些人脉关系，他们是自己曾经的贵人，也是日后的帮衬，还是那些老朋友能帮着解决问题。几个下属来看望师傅，结果几杯五粮液下肚，师傅有些神志不清，说出了几个重要人物。几天后，其中一个下属拎着礼物找上门，让师傅请重要人物给他的儿子找份工作。俗话说此一时彼一时，特别是退休后人走茶凉，关系固然是关系，重要人物固然也很重要，可
可是不是能跟当年一样鼎力相助，可就成两说了。去找吧，怕遭到一口回绝，自己失信于人；不找吧，又觉得授人以柄，落人口实。最后师父婉言相拒了，虽然下属不高兴，但师父说的这一回绝给他省去了很多麻烦。师父感慨，人老了要放下一些所谓的虚荣，不必逢人吹嘘自夸，踏踏实实过日子。那些重要的人脉资源，必要时可以为自己解决难题。人的一生说长不长，说短不短，特别是到了晚年，守好这三个秘密，与自己有利，与儿女有利，与家庭有利，与他人也有利。从某种角度上理解，这些做法可能有些自私或者狭隘，但人性如此，我们不求人人欢喜，但求尽心尽力。有些事情我们需要同舟共济，但有些事情只属于一个人，酸甜苦辣冷暖自知，正是要考虑周全，才不能感性鲁莽。倘若因为一时之快而给日后留下后患，落个晚景凄凉，真的就后悔莫及了。除了以上的三样，为了提升自己的幸福指数，以下四样也千万要留一手。时间上留一手，退休后自己自由支配的时间多了，但很多朋友都把这些时间花在了家庭上，或者直接一点说，就是花在了子女身上，每天围着子女转，做家庭保姆，这样不仅子女烦，对自己也很不好。大家又在时间上留一手，把时间留给自己，用来做更多不一样的事，比如学一样东西，比如去做社区志愿者，这些都能让你获得与人生前几十年不一样的乐趣和成功。老窝上留一手，金窝银窝不如自己的老窝，人老了一定要有一个安身之处，能避寒挡雨，自己做主。老人将房子早早过户给子女，结果差点无家可归的新闻太多了，所以不要过早的把房产过户给儿女，或者是因为和儿女常住就把房子卖掉。要记住，父母的家永远都是子女的家，而子女的家却永远不是父母的家。人格上留一手，近年来永远长不大的啃老一族，常常利用父母的权势关系为自己谋私利。一些做父母的因为太宠爱自己的儿女，为他们走后门拉关系，有的甚至被啃进了监狱。辛勤劳动了大半辈子，在人生的最后一站因更重视晚节，在人格上留一手，使落霞灿烂，晚景更美。经济上留一手，中老年人不能为儿女把老本全部花光。常言道，儿有女有不如自己有，一旦自己手中没有了维持生活基本的钱财，回过头来再伸手向儿女要就没那么方便了。此外，自己留下来的钱也要舍得花，给自己该花一块的绝不去花八毛。你后半生的消费是有限的，没有必要对自己吝啬，也省不到那去，省了也不会有人给你立牌坊，省了苦。有什么想法或者建议，欢迎下方评论留言，我们明天见。